相聚的感动。今日你我真诚的祝福，今日难忘辞旧迎新的快乐，今日难忘迎接春天的歌唱。马年已经到来，时光的车轮又留下了一道深深的印痕。此刻我们将触摸到2014年时光跳动的脉搏，感受春天的气息。策马奔腾，让我们继续努力，共创华人在俄亥俄在海外的新篇章。观众朋友们，2014年俄亥俄中国节文艺表演到此结束，让我们明天再见，祝大家新春